猪头有汤好的吗？有，我来个猪头吧。我觉猪头比羊头上人是不？好，来个猪头吧。不理我没看到，有皮蛋没？没有皮蛋。我关注你二十年，你关注我二十四年得了呗。给我妈肚子你就关注我了呗。我来个猪头吧。一一上一,一一回家了宝，一一回家了。羊头羊头，我给你们来个猪头不行吗？行。 果冻什么时候发货？果冻哪个果冻？所以你就买了的果冻嘛？哎呀呀呀！哇，这个猪头好烂糊呀！ 这个猪头我要母鸡秒一分钟，妈，太烫了，真的，我把骨头剃了，我跟你说，就这点肉，一分钟都吃了了，我五十分钟五十秒都吃完了，那现在来，嗯，吃不了了，你吃不了了，你赔我二百啊！哎，刷点小料，晾一晾。看到没用的话题，我问也不理我，没看到啊，我真没看到，看到我就回复了、哎。 刚才问题被屏蔽了，给主播发私信，下播回复你。我看到我问题我就回复了，有的时候官方他自动屏蔽问题，就像有的时候猪头你们是抠不出来，我没有屏蔽是官方自我屏蔽。然后像什么很多东西违禁词对他单抠猪头抠不出来，单抠头抠不出来。我也关注你五年了，居然还收徒弟吗？徒弟暂时不收了，姐妹。猪头，哎，你你来啊、哦，你吃啊、哦。 神经病，多多少少咱俩猪哭了，哭啥哭？刷的料，今天比赛吃钢化蛋吗？别，一会儿比。吃那么多受得了吗？受得了？那、嗯、咱吃播受不了。我说给你家买的藕粉，他们不建议喝，不建议喝。它里面红枣是甜的，虽然本身不含糖吧。唉唉 来个猪耳朵吧，先，因为有点烫，我先慢慢吃，行吗？行，先给他炫个猪耳朵吧。<行>哎呦我的乖、嗯，哇，好香啊！啊确确实实,实有点忒烫了，姐妹们。确确实实有点忒烫了。嗯嗯嗯、主播胖的，胖在旁边呢。 我打字你都要看呀，看看那个不是丰田也霸道，我没看到，那就买个丰田。哎，凉凉再吃不行，还是烫点吃吧，烫点吃，呃，不膻不腥。要是凉了吃，它又膻又腥了，你知道不？也不好吃，配点青菜吧，来个猪耳朵，嗯。 啊！玉米羹二十九块九，四三桶送杯送勺子。来个猪耳朵，我来小料里，搁小料里边滚一下子吧。太热了，热了，我的手都拿不住了。呀，怎么还流汤了呢？我的妈呀！哎，太热。自己乳的吗？不是，花钱买的。就是我怎么跟你们说嘞。 俺家现在做饭不是俺家俺妈吗？俺妈做饭吗？有很多东西我能买的，我都不自己做，要不然我妈自己做饭太累了。不让她做饭，雇个厨师她又不干，她雇她比雇厨师还贵嘞，雇她比雇厨师还贵嘞。现在就是基本上能买的东西我都会去买，不会做。以前家里有做饭阿姨能做的就绝绝对不会买，现在呢，我妈做饭能买的都绝不做，哎，没办法，一雇厨师吧，她就觉得花乱花钱，还不让她给做了，她做的干净，外边人做的不干净。 可可是，让我妈做饭吧，咱又恨不得就又指使不了她，所以说基本上像简单点东西都她自己做，能买的东西就买了，像猪头啊、羊头啊、猪蹄啊，都是买的。旁边邻居给你看啊，我家旁边是卖羊肉的，在旁边是一个卤肉店，在旁边就是有卖羊头的。耶，我的乖乖，你看，我跟你说，你还真别说。 我我我现在工作的地方旁边都是对我能用得着的地儿，对，都是猪头、羊头。有一家专门卖羊棒骨的，能给我做西西骨髓。旁边在旁边有一个卖烩面的，能专门做羊头。在旁边是一个卤肉店专门做卤肉的，就像卤猪蹄啊、卤猪猪猪身上的东西都能卤。哎，为什么要在门市房直播？方便呀。 一来一回方便呀，当时寻思买房子方方面面简简单,单单的嘛，花钱就好。对，现在为啥说开销一天比一天大呢？以前雇个厨师花五千块钱六千块钱，我只需要买食材就行了。现在挂个厨雇雇个厨师两 W，然后呢去完开销吧，因为我妈有开销，平常买个菜呀、啊，或者是买个肉啊，买个海鲜啥的，她也买东西，给她开两万块钱，她也买东西，她去完开销，她每个月还能剩个万了八千一万块钱左右吧，万了八千一万块钱左右。 嗯唉，所以说，木咋办法？配个全菜菜吃好嘞，配个全菜菜吃，卷一下子吧，把那个猪耳朵卷成饼吧，哇、嗯，配个全菜菜卷饼，猪耳朵卷饼，抓不住有点，嗯，拍完照了吗？拍完了，拍一发姐拍一发三送杯送勺，全菜菜上车。 我怎么一吃裙带菜？你们就要裙带菜呢？<Yeah. S 1> 嗯，吃点芹菜绝了。哎。哇。这来的美女走了没有？吃的是裙带菜吗？是的。嗯，裙带菜，它不是海带。 它是深海的一种嫩菜，从下边拿一个。它是属于深海的一种嫩菜。哎哎哎哎，裙、哎哎、带菜，深海里边的嫩菜，营养价值高，矿物质高，脂肪含量低。来上一口，夏天的味道一下就吃出来了啊！嗯，这边边有没有爱吃裙带菜的？有。它不是海带哈，它是裙带菜，裙带菜比海带要嫩。 比海带要鲜，营养价值要比海带要还要高，特别好消化。盐渍裙带菜，嘎好吃！上次拍的，今天正好吃完，你又来在了，嗯，要吗？要<有>。裙带菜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、减脂期间都可以去吃。裙带菜营养价值高，脂肪含量低，可以凉拌，可以做汤，可以包包子，可以包饺子，可以炖菜。对，哎，来上一箱裙带菜。 很难理解吗？来上相同的菜，怪我说的不够清楚了，先这个后那个，一是一二是二的，来，盐渍裙带菜，裙带菜属于深海那种嫩菜，没有任何添加剂，没有任何防腐剂，为了防止它变坏，咱在表层，我想打喷嚏，它在表层。 挂了一层盐，防止裙带菜腐烂，对不对？对。如果您介意，就是说有裙带菜里有盐，我就只能给您添加防腐剂了。所以说我们没有添加防腐剂，添加的是天然的防腐剂盐。盐渍裙带菜，深海嫩菜，一箱五斤。正常一箱五斤裙带菜，你们在外边买十块钱一斤一箱，要不要五十块钱？要。今天在我直播间，我不墨迹，来直接改价十九块九，给力！十九块九一箱，一箱五斤。回到家清洗干净表层的盐分，可泡发出十五斤。 回到家，你可以做汤，可以凉拌啊，可以吃火锅，可以包包子，可以炒菜去吃。裙带菜比较嫩，还有的矿物质、营养物质非常高，高减脂期间也可以去吃。想不想要？想。来，今天在我直播间，十九块九毛钱一箱，一箱五斤可泡发，收十五斤。来，三二一，上车！牛逼！上好了，又卸下手机吧。 太合适了，夏天凉拌个裙带菜，涮火锅多好吃、啊！裙带菜回到家你可以做个裙带菜鸡蛋汤，也可以凉拌裙带菜都可以，姐妹们。对,对,对。而且裙带菜的营养价值高，脂肪含量低，孕妇可以吃吗？百度一下，裙带菜孕妇不可以吃，孕妇啥都不能吃了吧，宝、啊。对。裙带菜是属于深海的一种嫩菜啊、嗯。新鲜的海洋蔬菜啊，可以放心吃。干的还是湿的？鲜的，鲜的,<对>鲜的裙带菜，盐渍裙带菜一箱五斤，可泡发出十五斤，价格错了。 加油！是有券吗？还是？昨天那一下应该没用完。十六块八呢？怎么点进去的时候？有没字呢。有三块一件没用我的天！还有三百多张。还有三百多张。对。姐妹们，现在点进购买十九块九不需要，十六块八有个三块一毛钱的优惠券。 十六块八一箱，一箱五斤，可泡发出十五斤。回到家凉拌、做汤、煮菜都可以。裙带菜是属于深海嫩苗的青菜，营养价值高，脂肪含量低，煮个米线放里边去都可以，对不对？对。又买了一箱，爱晚爱吃这个裙带菜。你们回到家给孩子做个裙带菜鸡蛋汤，或者裙带菜豆腐汤，或者凉拌裙带菜都可以。而且咱们家裙带菜非常嫩，夏天你弄个凉拌菜。我跟你说，一会儿拍完我现场教你做个这个凉拌菜，行吗？行。哇、嗯，好好吃。 发什么快递？快递、哎、就前面查。三通一达、嗯、哪个快递快给您发哪个快递，姐妹们啊！三通一达哪个快递快给咱发哪个快递。小黄车能拍单都能给咱发货，早拍单早发货。十九块九不要，十六块八，十六块八一箱一箱五斤盐渍裙带菜，对不对？对。能拍单都能给您发货。<对>手别出那么高呵呵，你把我堵死得了呗。 老妹嘛一点都不听这个，你起来，以后你们拿自己专门的凳子要坐，知道吧？给他放高点或者哪个那个黑色凳子放高了，这个白色凳子就以后就别坐了。好，现货四十八小时。哎，来四百单行吗？行。再加一百单，五百单得了行吗？行。给你们上五百单吧。 十九块九不要，十六块八，十六块八一箱一箱五斤，可泡发出十五斤，回到家凉拌做汤都可以。而且裙带菜营养价值高，脂肪含量低。回到家阴凉储存，保质期是半年；冷藏储存，保质期是一年；冷冻储存，保质期是三年。不吃的时候往那一扔就行了，行不行？行。凉拌用焯水吗？凉拌不用焯水，姐妹，我们家凉拌是不焯水的啊。对，我们家凉拌是不焯水的。 等你两天了没播，我播了。老鲜亮了这。儿腐竹粉在小黄串儿啊，六号链接。他吃的是凉拌的，一会儿我教你们现场凉拌也行。我教你们。